一，香瓜，香瓜是甜瓜，属于一年生匍匐草本植物，在每年的夏季开花结果，花朵颜色为黄色，果皮颜色为青色、黄色、金黄色或黄色，果肉为白色，口感脆爽，味道香甜。二，哈密瓜，哈密瓜是甜瓜，其产地在吐鲁番盆地以及哈密盆地。根据瓜皮表面的瓜纹可以分为两种，分别是网纹瓜、光皮瓜，按照成熟期则可以分为早熟瓜、中熟瓜以及晚熟瓜。三，白兰瓜，白兰瓜是从美国引进的品种，现今是兰州的特产水果，属于厚皮甜瓜，其果实呈现圆球状，果皮光滑，带有黄色纹路，含糖量较高，而且成熟的白兰瓜汁水充足，口感爽脆，香味浓郁。